投简历又被拒了，再赚不到钱，这个月就要喝西北风了。流星，流星，流星，保佑我发财吧！是陨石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啊！我的左手怎么会发光啊？太神奇了吧！我竟然获得了神之左手，我摸一下就能看到物体的名称、年份和内部的组织结构。哇塞，这样的话，哎，不行，今天太晚了，明天我就去古玩店逛逛，万一能捡到漏的话，那这房租不就能交上了？美女你好，想要什么样的古董瓷器？我这里都有，我可以给你介绍一下。那个我自己看看吧。赝品，现代仿品。赝品，价值50元。怎么都是假货？真品，价值10万元。真品。没想到通过左手，我还能看到物品价格。这个墨玉赤龙壶能卖10万，我要发财了！小兄弟，你这个黑色的小玉壶怎么卖？美女好眼力啊！这小玉壶可是清代的老物件，绝对真品。小玉壶你给5万就可以买走了。小兄弟，你这小玉壶黑乎乎的，这看着不太像清代的古董呀。要不这样吧，我现在也就是勉强喜欢，我给你出300，你看行不行？你要是不想卖的话，我只好去别家逛逛了。这个小玉壶是我从黑市上花20元淘来的，当做一个摆件收卖，能卖300也是赚的。哎，美女，你真会砍价。这个件儿要不是看在我们有缘的份上，我都不会卖给你的，就算我给你的朋友价了。行，那美女，这个黑色小玉壶就是你的了。墨玉赤龙壶是明代中期的物件，找个大人物转手一卖，肯定能赚不少钱。胡会长，你来了，这次看点什么古玩？我们珍宝斋又淘了一些新宝贝。你这货架上的东西也不怎么样啊。会长，看样子是个大人物。胡会长请留步。那个，您看我刚买的龙壶怎么样？啊，姑娘，你这手中的龙壶是在这珍宝斋买的？嗯，是的。啊，那我能看看你这个壶吗？当然可以。哎，胡老板，这玩意儿是我在黑市地摊上淘来的，根本不值什么钱，您就不用看了。我现在就把这碍眼的小姑娘撵走。小丫头，你不要拿着不值钱的玩意儿在我们珍宝斋忽悠人，赶紧走，赶紧走！哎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哪有店里领客的？姑娘，我看看你这个龙壶。这个墨玉赤龙壶，玉质温润，包浆浑厚，釉色自然，是个不可多得的明代中期的墨玉赤龙壶。小姑娘，你好眼力啊，能在这珍宝斋淘到这么好的古董。哪里是我有眼力啊？要不是觉醒了神之左手，我怎么会淘到这样的宝贝呀？那胡老板的意思是？姑娘，你这个墨玉赤龙壶卖不卖？我愿意出这个价。1万？不是10万。这个墨玉赤龙壶的市场价大概在8万到9万，
我给你出10万，算是我们交个朋友。左手显示的10万是市场的最高价，胡老板肯出这个价，为人确实实在。好，成交。来，我把钱转给你。微信到账10万元。10万这就到手了，简直像做梦一样，终于有钱交房租了。胡会长，这个壶是我在地摊花20块钱买的仿制品，你怎么花10万买它呀？你给我闭嘴！你们珍宝斋不识货，竟然把它卖到300块，简直是暴殄天物！这墨玉赤龙壶是真品。什么？这墨玉赤龙壶居然是真的？完了，这个墨玉赤龙壶是真的，我却300块钱卖掉，这要是让老板知道，他不得开除我呀？我该怎么办？姑娘，你怎么称呼啊？啊，我叫秦月。啊，是这样的，秦姑娘，我看你在古董界的眼力不错，下次要是再遇到这样的东西，你都可以拿来卖给我。啊，好。协会会长，他竟然是云城鉴宝协会的会长，那我以后捡漏的宝物都可以卖给他，这样就不愁销路了。姑娘，真没想到你能在这数以万计的珍宝斋里淘到这么好的东西，你的眼力可真是让我佩服啊！胡会长，您过奖了，我这也是运气好而已。运气好也是实力的一部分。是这样的，姑娘，我想聘请你为鉴宝协会的首席鉴宝师，月薪3万，不，5万。当然，要是业绩好的话，还可以拿到30%的奖金。一个月5万，还30%奖金，这胡会长也太大气了。这份工作确实不错，我还能借助这份工作接触更多古董，没准能捡漏赚更多的钱。好，会长，我愿意，我一定会竭尽所能的。好，我云城鉴宝协会能得到秦姑娘这样的鉴宝师，真是我的福气啊！哎，江晚雪，秦月，老同学，好久不见啊！对啊，从高中毕业以后，我们就再也没见过了。哎，这么晚了，你来这里有什么事吗？明天我妈过生日，我来这儿挑选生日礼物。她比较喜欢一些有年代感的古董，听说珍宝斋的古董不错，我就来这儿了。你呢，也是来这儿挑选古董的吗？啊，是我刚刚挑了一件，不过已经被胡会长买走了。月月，看来你的眼力不错呀，能被胡会长买走的东西，一定是很值钱的古董。我对古董不太懂，你要是没事的话，能不能帮我参谋一下？啊，我呢，也就是运气好。不过你要是感兴趣的话，咱们可以一起研究研究。你好，女士，欢迎来到珍宝斋，古玩、青花瓷、玉器随便挑选。我要是能卖出几10万的古董，替珍宝斋挽回一部分损失，也算将功补过了。这样，就算老板知道，也不会开除我了。文雪，就知道你会来这里给伯母挑选礼物。徐海，你跟踪我？文雪，我没有跟踪你，我就是专门来找你的。你也知道我对你的情谊，只要你愿意嫁给我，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答应你啊。当然，这里的古董，你相中了哪个，我都可以送给你。不需要，我自己会买。月月，你帮我挑选一下礼物吧。好啊，好的，万雪。文雪，你让一个丫头片子给你选礼物，我可是云城第一鉴宝师，你怎么不找我啊？徐海，注意你的说话态度，他是我的高中同学，我不准你对他这么没有礼貌。不就一黄毛丫头吗？她会鉴什么宝？你要找也应该找我呀，我帮你鉴宝，100%能选到货真价实的古玩。徐先生，你这话就有点瞧不起人了吧？哎，小丫头，我徐海在古玩界长眼的时候，你怕是连物件真伪都辨不明白吧？在云城，谁不知我徐海的威名？虐你小菜一碟。行，既然徐先生这么说的话，你敢不敢和我赌一把？怎么赌？很简单，
就在这个珍宝阁内，我们一人给婉雪挑一件礼物，让胡会长做裁判，看谁选择的东西是真的，谁就赢了。输了的那个人呢，要支付自己选的那件古董的钱，另外还要给对方20万。哈哈，小丫头，可以啊，我真佩服你的胆量，居然敢跟我云城第一鉴宝师打赌。好啊，准备好你的20万，接下来我会让你输得一分都不剩。月月，还是算了吧，这个徐海的鉴宝能力很强的，咱们没有胜算的。听到了没，小丫头？现在放弃还来得及。云城第一，好大的名头。婉雪，没事的，相信我。接下来呢，还得请徐先生多指教。指教？胡会长，不知道你有没有这个意愿，给我和徐先生当一个评判？好，我会公平公正的给你们评判。现在你们可以去挑选东西了。还好我有神之左手，珍宝阁的古董玉器一摸就知真假，不然对面徐海这样的高手，我心里还真没底呢。啊，小丫头，你眼光挺差劲的，拿个破茶壶就敢过来，真是不嫌丢人。胡会长，请您给我们2位长长眼，看谁选择的更好。确实是个好物件，不过和我紫砂壶相比，还是差了很多。徐先生，鉴宝讲究的是眼力和底蕴，现在下结论，恐怕为时过早。小丫头，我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，我们之间的差距到底有多大。就先让你嘚瑟一会儿。你的眼力还算不错，一眼就选中了这个清朝乾隆时期的物件，市场价20万左右。小丫头，听到胡会长对我的评价了吗？虐你很简单。这个是明朝中期的3有紫砂壶，做工精湛，是真品，价值100万。徐先生，不好意思啊，你输了。小丫头，今天就算你走了狗屎运，好，我认栽。你叫秦月是吧？我记住了，以后不会让你好过的。徐海，愿赌服输，现在你输了，就想要威胁人家姑娘，你还是云城第一鉴宝师，就这个格局，你要是再执迷不悟，我就让你在云城混不下去。是，胡会长教训的极是，刚才是我冲动了，我现在给这个姑娘道歉。秦姑娘，刚才对不起，是我错了。支付宝到账20万元。其实也没什么大事，但请记住，永远不要凭性别去判断一个人的能力。秦姑娘，教训的是，徐某记下了。月月，你的鉴宝能力太强了，居然把徐海都给赢了，谢谢你帮我赶走了那个讨厌鬼。没事儿，你这什么话？我们可是朋友，我帮你是应该的。秦姑娘，你可真是太厉害了，你是老夫见过的女子鉴宝第一人呐。喂，老赵，这么晚了打电话什么事儿啊？老胡，你赶紧带你鉴宝协会的鉴宝师来我的店，我鉴宝已经输了1000万了，要是你的鉴宝师能帮我赢回来，我愿意给他30万的鉴定费。好，你先不要着急，我这就带着鉴宝师过去。秦姑娘，我有一个朋友鉴宝输了钱，需要你帮忙鉴宝。
如果是赢的话，还会给你30万的鉴定费，你看要不要过去？30万的鉴定费，胡会长的朋友真有钱呀！既然赚钱，哪有不去的道理？好的，谢谢会长，给我这个机会。好，走吧。赵显海，你这鉴宝水平也不行啊！你都已经输给我1000万了，已经没有什么可以再输的了。不如这样，最后一把，你把你这瀚海斋当做赌注吧。赵显海呀，赵显海，这都是你自作自受。谁让你上一次在鉴宝大会上让我难堪，害我整整输掉了500万。这一次，我让你连本带利加倍偿还。郑风华，你别得意，想得到我的瀚海斋，你还没有那个资格。我请的鉴宝师很快就要到了，下一把你输定了。赵显海，你今天请谁来都没用，谁也保不了你这瀚海斋。老赵，哟，老胡啊，哎呦，你可算来了！你再晚来一会儿，这瀚海斋可就保不住了。放心吧，老赵，有我鉴宝协会的鉴宝师在，谁也赢不走你的瀚海斋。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我们云城鉴宝协会的首席鉴宝师秦月，秦姑娘。哎，老胡，你怎么给我请来一个姑娘来啊？她的鉴宝能力怎么样？这可是最后一次鉴宝，我要是再输的话，我这瀚海斋可就保不住了。放心吧，赵显海，你没有鉴宝师可用了吗？竟然叫来一个小丫头过来鉴宝，看来呀，这最后一把不用赌了，你直接认输得了。郑老板，一个小丫头会鉴什么宝？完全就是来丢人现眼的嘛。郑先生，若是你对我的实力有质疑，不妨我们来赌上一把。若是我赢了，您今天不光要跟赵老板道歉，还要把他输掉的钱全都还回来。那你要是输了呢？任你处置。那好，你这个赌我打了，我就不信一个小黄毛丫头能鉴宝，真是滑了天下之大稽呀！老胡，我这心里七上八下的，我可不能再输了。要是再输的话，我就真的一无所有了。你给我换个有实力的鉴宝师，这小姑娘我真的没信心呢。老赵，你就放宽心吧。秦姑娘的鉴定能力，我可是亲眼所见，可以碾压任何咖位的鉴宝师。秦姑娘若是输了，我就把我鉴宝协会的会长让给你做。行，老胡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我也选择相信秦姑娘。秦姑娘，那就拜托你了。赵老板，您就放心吧，我一定会竭尽所能的。哎，郑老板，最后一把，你想怎么赌？这个凤冠是我专门找的仿制高手打造的，就是用来骗赵显海的。既然赵显海让这个小丫头来鉴宝，我就让她输得一无所有。这可是当年孝端皇后佩戴过的凤冠，你来鉴定一下真假吧。赝品，现代仿制。这根本不是什么孝端皇后佩戴过的凤冠，而是利用现代工艺高仿的。小丫头，你都鉴定半天了，也没鉴定出来个真假，这鉴定水平也一般。赵显海，你竟然相信一个小丫头的建议，你简直就是个笑话。你别得意，我既然选择相信秦姑娘，那她就不会让我失望的。是吗，赵显海？我看你啊，是病急了乱投医，竟然找一个黄毛丫头来鉴定，你是觉得她能够让你起死回生吗？我觉得啊，你就是图个心理安慰罢了。这顶凤冠的做工确实精巧，但是不巧，它是一件高仿品。喏，这里就有一处明显的瑕疵。什么？这个小丫头片子怎么知道这个凤冠是假的？肯定是胡乱猜的。我找到造假高手，那可是在云城造假圈内有很高技术的。小丫头，这凤冠是真的，你鉴定错了，你的鉴宝技术也不怎么样嘛。赵显海，你输了，你的瀚海斋呀，归我了。恭喜老板，赢得一家瀚海斋，以后这瀚海斋就是您的了。这下全都完了。秦姑娘不应该会输，这根本不是她实力啊。秦姑娘，你是不是看错了？我可是给老赵打了保票的。放心吧，先不要着急，
就先让他们笑一会儿，一会儿就该哭了。看秦姑娘一点也不慌，她如此自信，难道还有什么手段没有用出来？那就暂且等一等，看秦姑娘能不能力挽狂澜，将老赵输掉的钱全部赢回来。你让我们哭？小姑娘，你哪里来的自信说这个凤冠是假的？呢，在这个地方有一处很明显的现代人工工具修复的痕迹。不巧啊，这个地方用水一湿，它就会显现。你胡说八道！你一个小丫头懂什么呀？哎，郑风华，你这破凤冠就是假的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有修复的痕迹啊，这也属于正常，这本身就是人工制造的。但这个凤冠丝毫不影响它的价值。好啊，那请问一下郑老板，这个凤冠上面所有的丝线应该都是由纯金打造的，这一点没错吧？这肯定没错，这又能代表什么呢？那请你解释一下，这上面的金线是什么？哎呀，郑风华，这下你没话说了吧？你这个凤冠它就是假的。还要我继续说吗？这上面的珍珠翡翠好像是用那个特殊的塑料。别说了，这凤冠是假的，我主人做的高仿，没想到被你这个小丫头给看出来了。郑风华，你继续嘚瑟呀！现在知道秦姑娘的厉害了吧？你就是以小人之心夺姑娘之腹，你别以为秦姑娘年轻就各种瞧不起她，现在栽了吧？你们，秦姑娘是吧？你的鉴宝能力真是厉害，我们风华斋诚心邀请你加入。你看这样行吗？我每个月给你50万，你看怎么样？郑风华，秦姑娘可是我们鉴宝协会的首席鉴宝师，你竟然当着我的面撬我的人，你也太不要脸了吧！你现在已经输了，赶快道歉转账吧。只是看走眼了，没想到这个小丫头给我上了一课，害得我不仅输掉了1000万，还让我在一个小丫头骗子面前那么丢人，真是可恶啊！郑老板，非常感谢您的赏识，不过呢，胡会长对我有知遇之恩，这个恩情我不能辜负，实在抱歉。郑风华，你今天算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啊，活该！你还想觊觎我的瀚海斋？做梦！赶紧1000万转过来，然后给秦姑娘道歉，你就可以滚了。秦姑娘，对不起，是我有眼无珠，我真没想到你鉴宝能力这么厉害。赵星海，今天也就这样，老子认栽，咱们走着瞧。千万别落在老子手上，不然我会让你一无所有。哎，少废话，给钱！支付宝到账1000万元。不送啊！秦姑娘，今天啊，多亏了你啊，让我保住了我的瀚海斋，还将我输掉的1000万都给赚了回来。我之前不是答应给你30万吗？现在我感觉有些少，我现在就给你50万。支付宝到账。没想到这次鉴宝竟然让我赚到了50万，我要好好利用这左手，让他带我赚更多的钱。老胡啊，秦姑娘的鉴宝能力我真是服了，我还从没见过一个小姑娘能在鉴宝上有这么深的造诣。我相信用不了多久，秦姑娘的鉴宝能力会在云城乃至整个大夏大放异彩啊！赵老板命在了，我这也是运气好，运气好而已。秦姑娘，你这是实至名归，跟运气能有什么关系呢？从此以后，你就是我赵显海的大恩人。今晚我做东诚挚的邀请秦姑娘去云城大酒店吃饭，你可一定要赏我薄面啊！谢谢赵老板赏识，不过今天的天色也晚了，我急着回家，饭咱们就先不吃了。萧小姐，这么晚了来我这个瀚海斋是有什么事吗？赵哥，明天你有空吗？我想请你帮个忙。萧小姐，你需要我帮你什么忙？是这样的，明天我要跟玉石店的张扬有个赌石比斗，他已经警告整个云城的鉴宝师都不准帮我，我只有你这个朋友了，我才来这里找你的鉴宝师帮忙。你放心，我会给他100万鉴定费，如果嫌少，我还可以再加。你是说那个玉石店的张扬？你怎么能跟他赌石比试呢？你不知道他这个人很阴险吗？我知道，我也是没有办法，但他想要追求我，我不愿意，还拿我家人来威胁我。
我也是没有办法了才来这里找你。他说要是赌赢了，以后就不再纠缠我，也不会伤害我的家人了，所以我才来这里找你的。那个张扬啊，仗着自己有权有势的爹，到处胡作非为，欺男霸女。我把秦小姐介绍给你，秦小姐的眼力很厉害，而且她的鉴宝能力非常出众，有她帮你，绝对输不了。秦姑娘，她一个小姑娘也会赌石鉴宝？嗨，你可别小看她，刚才啊，幸亏是有她，不然呢，我的这家瀚海斋就要输掉了。秦姑娘，你太厉害了！我想邀请你帮我，你看可以吗？不管成与不成，我都会给你100万的鉴定费。去一趟100万鉴定费，这钱也太好挣了。正好，我早就想试试左手能不能看透原石中的内部结构。感谢萧小姐信任，我一定尽全力。那就拜托秦姑娘了。这样吧，要不我们俩先加个微信，然后一会儿你把位置发给我，明天我去找你就行。这样吧，秦姑娘，明天我过去接你。不用了，明天我自己过去就行。而且这天色也不早了，我就先回去休息了。秦姑娘，现在天色已晚了，你一个人回去啊不安全，要不我送你回去。好，那就麻烦胡会长了。莹莹，这场赌石比试你丝毫没有赢的希望。要我说，不如早点嫁给我，你也能当个阔太太，岂不是更好？张扬，想让我嫁给你，做梦吧，死了这条心吧。今天这场赌石比试，我赢定了。想要赢我，莹莹你太天真了。我已经警告了云城所有的鉴宝师，不会有人帮你的。这场赌石比斗，你必输无疑。你还是要嫁给我，成为我张扬的女人。莹莹，我给你介绍一下我带来的这个司徒浩，他可是云城赌石界的大师，凡是他长养过的原石就没有出过错。你要是没有找到鉴宝师，我给你介绍一个。不需要，我已经找到了我的鉴宝师了，他的能力足够碾压你这个什么狗屁赌石界大师，名声怪响，都是吹嘘出来的吧？我好歹也是云城赌石界的大师，我的能力那是很多人都有目共睹的，我的名声那根本就不用吹，都是实打实的。等一会儿你就会被我的赌石能力所惊艳的。秦姑娘，你终于来了，有你在，我就不怕他们了。萧小姐，还请您放心，我一定全力以赴，不负所托。莹莹，你不会要告诉我，你找的赌石大师就是这个小丫头片子吧？真是病急乱投医呀！早知道你找不到厉害的鉴宝师，我给你介绍啊。你也不用找一个小丫头来充数吧？她会赌石吗？你也不怕输了？张扬，你不用阴阳怪气的，我找的大师年纪是轻，打败你的大师足够了。莹莹，就他这样的，估计连原石都区分不了吧？也能赌石？张先生，若是你对我的实力有质疑的话，不妨我们来赌上一回。你想打什么赌？这样吧，我们赌2局，看谁能以最短时间猜到原石里面的东西，谁先猜出来，谁就赢。赢的一方开出的原石归自己所有，你要是输了，以后就不能纠缠萧小姐。没问题，你要是输了呢？秦小姐要是输了，我就嫁给你。莹莹，你找一个小丫头帮你赌石，那将是你做的最愚蠢的选择。我再加一条，2次赌石，你要是都输了，就要给秦小姐100万辛苦费。可以，就按你说的来。司徒浩，给我拿出你全部的赌石实力，将这个小丫头打败，一次也不能让她赢，明白了吗？少爷，您放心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张先生，你想怎么个玩法？第一轮比试，你来鉴定我们带来的原石，我的鉴定师鉴定莹莹店里的原石，彼此说出原石是否出绿，切割后谁的价值高，谁就赢，如何？没问题。我带来的原石，那可是用了特殊化学溶液浸泡过的，而且还经过司徒浩鉴定，内部什么绿也没有，你无论如何都是赢不了的。没问题。真品，价值200万元。这里面竟然有大麻坎美玉，价值在200万。通过左手，我不仅能看到原石内部情况，还能判断原石的价钱，这也太神奇了。我有种预感，这左手或许还能给我其他的惊喜。我已经鉴定好了。小姑娘，鉴定这么快，
完全是在走马观花呀！原来你这赌石能力也不怎么样嘛。现在下结论为时过早，等解了石再下定论。我鉴定好了，我手里这块原石里面是冰种翡翠绿，价值50万。秦姑娘，我们鉴定的这块原石里面是什么绿？价值高不高？这块原石中可是有着价值200万的大马坎美玉呢。200万的大马坎美玉，这块原石里面什么都没有，就更不用说有什么大马坎美玉了。这块原石我昨天就已经鉴定过了，里面就是一些沙灰。小丫头，你们输了。输？这原石还没开呢，等开了以后再下定夺也不迟。真的是价值200万的大马坎美玉，你太厉害了！张扬，你们输了。输了？这怎么可能？这块原石已经提前鉴定了，还用特殊化学原料浸泡过了，里面什么绿都没有。这个小丫头是怎么鉴定出来里面有大马坎美玉的？司徒浩，你不是说这里面就是一些沙灰头？她是怎么鉴定出来里面价值200万的大马坎美玉的？少爷，对不起，是我打眼了。你放心，第2轮赌石我绝对不会输。混蛋！第2轮你要是再输了，老子打断你的腿！是，少爷。我只是冒名顶替了一下司徒浩的名号，就想骗点钱逃路，谁知居然遇到了一个真的鉴宝赌石大师。哎呀，我的命好苦啊！接下来我只能硬着头皮上了。那第2轮你们想怎么赌？这最后1轮，我们每个人在店里找出3块原石，谁能准确说出这原石里的东西，谁就能赢。好，没问题。这次得好好选原石了，不能再输了，不然张少爷是不会放过我的。而且我更希望这个小丫头能看走眼，选的3块原石什么绿都没有，我就安全了。这3块黑乎乎的原石，看样子其貌不扬，没想到翡翠都不错呀。这下我应该稳赢了。废料区能出来什么好原石啊？这3块黑不溜秋的石头根本什么都没有。你看我选的这3块原石肯定都能开出来绿。呵呵，你们呢，输定了。秦姑娘，我看这3块原石很是普通，都是之前客人切割留下的废料，要不我们再挑选一些好看的原石？相信我，这3块赢他们够了。小丫头，第1局让你误打误撞侥幸的赢了，但这次你用3块废料赢我们，简直是痴心妄想。啊，还好有2块翡翠绿也能价值70、80万呢，赢这个小丫头就足够了。小丫头，看到了吧？只有这种质地才能开出来绿。哼，我敢保证，你选的那3块黑不溜秋的废石根本开不出来绿。开始吧。我就不信了，这个小丫头那么好的运气，3块都能开出绿。秦姑娘，你太厉害了！3块废石都开出了绿，其中还有1块是帝王绿，这可是价值300万。怎么可能？这就是3块废石，怎么能开出来绿？还是帝王绿？这少爷不得把我的腿打断呢？张扬，你2轮赌石都输了，以后不许再纠缠我了。现在该你兑现你的承诺了，快把100万转给秦姑娘。司徒浩，你这个混蛋！害得老子不仅输了200万的大马坎美玉，还输给了小丫头100万，老子打死你！少爷，少爷，少爷，这不关我的事儿。这个小丫头赌石太厉害了呀，我也是尽全力了呀。混蛋！明明是你技不如人，还给老子吹嘘你是云城赌石界的风云人物，竟然2轮都输给了一个丫头片子。老子输掉的300万，你得还给老子，不然我他妈弄死你！反正我没钱，要不你弄死我好了。你们2个的破事儿出去处理，现在把钱转给秦小姐，你们2个就可以滚蛋了。莹莹，今天我认栽，你找的这个赌石大师确实厉害。秦姑娘，你今天的赌石能力真是太厉害了，让我大开眼界。我现在就把这100万转给你，还有开的那4块原石，我愿意花500万买下来，不知秦姑娘可否愿意？当然。
支付宝到账600万元。以后若是还需要鉴定师的话，随时找我。一定一定，像秦小姐这样的高人，我可是求之不得呢。这样，你先坐一会儿，我去后面给你拿一下我们店的贵宾卡。我的左手竟然还拥有修复的能力，而且修复的如此完美迅速。秦姑娘，久等了，这是给你的卡。那就谢谢肖小姐了。莹莹，新瑶，你今天怎么有空来找我啊？我爸不小心弄坏了一个商业大佬的一幅画，现在需要一个修复大师。我爸要是弄不好这幅画，那我家就完了。你能帮帮我？无论能不能成，我都愿意出700万。新瑶，你先不要着急，你的忙我一定会帮的。秦小姐，名画你能修复吗？就这一会儿，就从肖小姐手里捡漏了600万，还真有点过意不去。况且还能挣700万，我可以试试。莹莹，这个小姑娘看起来这么年轻，她会修复名画吗？万一弄不好，那我们家可没法交代啊。新瑶，你别看秦姑娘年轻，她的鉴宝能力，刚才我亲眼所见。你要相信我看人的眼光，有秦小姐帮你修复名画，一定没有任何问题的。既然莹莹相信你，那我也相信你。那修复名画就交给你了。那我们去哪里修复？你们俩一起跟我去我家吧。江澄海，南宫老爷子好心让你欣赏唐伯虎的名画，你竟然给弄坏了，你是何居心？南宫老爷子，我也不是有意的，我女儿已经去找修复大师了，这幅画肯定能修复好了。哼，就算修复好，也不是之前的真品了。行了，你也不用狡辩，直接赔钱吧，共计1亿8千万。江澄海，我们都是成年人了，应该为自己的错误买单。只要你把1亿8千万转过来，这个事儿就算过去了。你要是不想给，那就别逼我发飙，到时候你们蒋家必死无疑。孰重孰轻，自己掂量掂量吧。南宫老爷子，你再给我些时间，我女儿去找修复大师，肯定能修复好的。你让我赔1亿8千万，这太多了，我真的拿不出来。江澄海，让你抢我的项目，这次我联合我的师傅南宫馗，就是给你做局的。我要让你赔得倾家荡产，这就是你得罪我的下场。江澄海，得罪南宫老爷子，你是知道后果的。我劝你还是赶紧赔钱，不然你乃至你整个蒋家都要承受南宫老爷子的怒火。周瑜，停止你的咄咄逼人！我都说了，我女儿去找修复大师了，肯定能把这幅画修好的。哼，江澄海，这可是唐伯虎的名画，云城就没人能修复好，你不要再自欺欺人了。谁说云城没有修复大师能修复好的？我蒋新瑶就找到了。新瑶，你找到修复大师了？是的吧？这位修复大师是莹莹推荐的。莹莹，你帮新瑶找的？是的，叔叔。爸，这位就是秦姑娘，她特别厉害，我相信她一定可以修复好的。江澄海，你们真是病急乱投医，找个小丫头就能修复唐伯虎的名画，你们真是很愚蠢呐，被一个小丫头给骗了。新瑶，这秦姑娘就是一个小姑娘，你不会被骗了吧？爸，你放心吧，她肯定没有问题的。江澄海，你找一个小丫头，本身就是对我这个名画极大的侮辱。看来我不发飙，你是看不到我老夫凶残的手段。这幅画再怎么珍贵，也终究只是一幅画而已，用不着这么侮辱人的。小丫头，老夫这可是唐伯虎的真迹，你能修复好，简直是滑天下之大稽。好啊，既然您不相信的话，不如我们来赌上一赌，如何？好，你要是能恢复原样，我不仅给蒋澄海赔礼道歉，我还会赔他1000万精神损失费。不过你要是修复不了呢？任你处置。好，丫头，你修复吧。老爷子，你怎么能让一个来历不明的小丫头来修复这幅画？万一她技术不过关，再破坏这幅名画，那我们就亏大了。老夫自有打算，你先站在一旁看着就行了。师傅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们就是来针对江澄海，让他赔钱的。怎么让这个小丫头修复了？万一她真的修复好了，那我们岂不是赚不到1亿8千万？师傅，你这做法糊涂呀！秦姑娘，你一定要把这幅画修复原状，如果修复不好，我蒋家就完蛋了。我蒋家所有人的命运都交到你手上了，拜托了。秦姑娘，你一定要把这幅画修复原状，拜托了。你放心，
既然我答应你，我就一定会尽全力修复好。好。拜托，一定要恢复成原样。如果真的恢复成原样，我愿举全家之力感谢秦姑娘。可秦姑娘那么年轻，真的能修复原样吗？我这心里一点底都没有。老爷子，画我已经修复好了，不妨您看看。这个小丫头怎么这么快就修复了？她不会滥竽充数，胡乱修吧？修复这么快，这可是被水浸湿了。就算是京城厉害的修复大师，没有1天的时间也修复不好的。他竟一会儿就弄好了，这怎么可能？我倒要看看这狗屁不懂的小丫头是怎么修复的。修复不好，我肯定不会放过她的。这怎么可能？真的把这画修复好了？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啊！这不可能！我一定出现幻觉了！天哪，真的修复好了，跟以前一模一样。秦姑娘，你太厉害了！现在你们俩没话说了吧？真的修复成了！这小姑娘真的不简单啊，年纪轻轻就有这样神奇的修复能力，以后在云城绝对有一席之地。小姑娘，你是怎么把这个破损的名画修复好的？老爷子，画我已经修复好了，具体的方法我就不方便告诉你。现在你可以履行你的承诺了。这不是真的，他一定使用了什么障眼法。老爷子这种无理的承诺，我们不会认的。障眼法？周宇，亏你说得出口，你无凭无据就随便污蔑秦姑娘，输了就是输了，愿赌服输。怎么，你们这种有身份的人输不起吗？没错，明明就是你们输了，还想狡辩，你这种无耻的行为真让人感到恶心。你胡说八道！不要再说了，还嫌我们不够丢人吗？我们输了，我现在给江澄海赔礼道歉。江澄海，对不起，我今天认栽了，我现在就给你转钱。微信收款1000万元。南宫老爷子，钱收到了，那我就恕不远送了。江澄海，你什么态度？南宫老爷子那可是……闭嘴，我们走。秦姑娘，感谢你救了我蒋家，以后你就是我亲姐妹了。秦姑娘，从今以后，你就是我蒋家的大恩人，在云城，无论遇到什么棘手的事情，都可以来找我，我一定会为你赴汤蹈火。蒋先生，您这太客气了，区区小事而已，何足挂齿。新瑶，你给秦姑娘多少修复费呀？爸，我说的是500万。不够，远远不够。刚才南宫馗给了我1000万，我都给秦姑娘。爸，你说的对，这1000万都给秦姑娘，我觉得没问题。这也太客气了吧？对蒋家主来说，这1000万也不算什么，我过于推辞，反而会驳了他的面子，也不太好。不用客气，这是你应得的。微信收款1000万元。喂，秦姑娘，你在哪里？我现在开车去接你。出什么事了吗？今天中午来了2个日国的鉴宝师，扬言要挑战我们云城所有的鉴宝师。我们的鉴宝师都输了，我想邀请你参加这个中日鉴宝大会，把日国的鉴宝师全部打败，扬我云城鉴宝师的威严，可以吗？不管成不成，我们云城鉴宝会都会给你300万的费用。日国的鉴宝师前来挑衅，那我身为云城的鉴宝师，岂能让他在我们地盘上耀武扬威？那传出去，我们的颜面何在？好，我知道了，我马上就过去。
按律的，3轮鉴宝你都输了，你们云城的鉴宝能力太垃圾了，你根本就不配当鉴宝师。你们不要太猖狂，不准你们这般羞辱我们云城的鉴宝师！羞辱？这是我弟弟给你们的最高评价了。当然，你们谁能打败我们，我们就承认你们鉴宝师的身份，如何？没错。我们日国单求100，可惜你们没有那个能力。现在我要让你们高呼日国鉴宝最强，你们都是垃圾。武田，你们欺人太甚，太过分了！本就是一场鉴宝切磋，成了你们耀武扬威的资本，真是可恶！你们不用嚣张，我们胡会长是云城最厉害的鉴宝大师，他马上就要到了。等他来了，我看你们还能不能嚣张！快看，胡会长来了！胡会长带来的那个小姑娘是谁？难道是鉴宝大师？看韩老这难看的样子，就知道他跟武田之间的鉴宝失败了。秦姑娘来了，不然我们鉴宝师的颜面就丢完了。韩老，不要灰心，我已经带来了能跟武田抗衡的鉴宝师了，就是这位秦姑娘，有她在，必定能捍卫我们云城鉴宝师的尊严。小胡啊，她就是一个小姑娘，能会什么鉴宝？我们鉴宝输了已经够丢人的了，你让一个小姑娘鉴宝，岂不是让那2个日国人更加嘲笑我们了吗？韩老，秦姑娘的鉴宝能力比我们云城任何的鉴宝师都强，她的能力我是亲眼所见的，就算再来10个日国的鉴宝师也不是对手。真的？韩老，我能骗你吗？这可是关乎我们云城鉴宝师的尊严，我岂能儿戏？韩立德，你们竟然找了一个女人帮你们找回丢失的颜面，你们真是愚蠢呐！武田，你不用得意，说不定我们请来的秦姑娘能够打败你们呢。你们就自欺欺人吧，反正我们日国的鉴宝技能才是最正宗的，你们都是垃圾。武田，你不要太猖狂。我们有句俗话叫做骄兵必败。秦姑娘，你也看到了，我们云城的鉴宝师受到了极大的羞辱，也是我们技不如人。接下来就拜托你了，替我们好好教训他们，狠狠地挫一挫他们的锐气。韩老，你不用这般客气，我身为一名鉴宝师，自然不会袖手旁观的，我肯定会尽全力。小姑娘，你哪儿来的自信？就凭你还想打败我们，真是可笑。是不是搞笑？你们一会儿就知道了。敢不敢跟我打个赌？好啊，你想怎么赌？我们接下来进行3轮比试，你们要是都输了，就要跪下来和我们云城所有的鉴宝师道歉，而且还要支付给我们1个亿，怎么样？没问题。你要是输了呢？任你们处置。好，你想如何比试？就用你们最擅长的鉴定字画、古董、赌石或者其他的都可以，你们2位可以一起上。小姑娘有胆量，敢跟我们兄弟2人同时就办。好，这第1轮我们先用鉴定字画回回你，我这边拿出一幅我们日国的字画你来鉴定，同样你们也出一幅字画我来鉴定，时间最短者一起说出真假者获胜，如何？小姑娘，这幅字画是假的，我倒要看看你的鉴宝能力是个什么水平。林田春草的红叶，纸张材质粗糙，材料是用合成全金制成的，漆灰打底墨，线条呆板，赝品，年代1930年，价值300元。拿一幅假的字画就想考验我的鉴宝能力，你的如意算盘打错了。小胡，秦姑娘没有鉴定过日国字画，她真的有信心能鉴定出来吗？韩老，不管是国画还是日国画，其内在都是一样的道理。我相信秦姑娘的眼力定能分出真假。那就好。我们有那么多有名的鉴宝师，在鉴定日国画的时候都输了。这个小姑娘那么年轻，真的能在短时间内看出真假吗？我好担心，我更希望小姑娘能赢。小姑娘，你一定要鉴定出来真假呀，不然我们云城人的尊严就要被他们羞辱了。我已经鉴定完了，这幅林田春草的红叶是假的，价值只有300元。我专门拿来一幅真假难辨的字画，就是要让这个女人输。没想到她
竟然在那么短的时间鉴定出来，不仅鉴定出了价值，而且还知道是林田春草的红叶，这怎么可能？你是怎么看出来的？这幅字画纸张材质粗糙，颜料本该用矿物性的群青，这幅画却用了现代群青。你再看这线条，本应该充满灵动，这幅画却是呆板，缺少了很多的灵动性。难道这还不够假？这个女人到底什么人？竟然能说得这么对？她到底是怎么看出来的？没想到你们云城还真是卧虎藏龙，这幅画的确是假的。我就知道秦姑娘能赢的，这下彻底让我们扬眉吐气了。秦姑娘真是给我们云城长脸呐！赢了，我们竟然赢了第一轮了！哎呀，秦姑娘真是太棒了！这还只是第一轮，就是让我弟弟试试你的鉴宝水平如何。哼，一般般吧，勉强能和我比试第二轮。第二轮咱们比试鉴定古董，就用你们的古董。我们来鉴定内部结构的真假。我最擅长的就是鉴定古董的内部结构。小姑娘，你的眼力能吗？看物品的内部结构，那可是我最擅长的。可以。韩老，让人拿来我们云城的古董，这一轮先让他开始鉴定。我去拿一个最难看出是假的古董，让你这个狂傲嚣张的家伙吃吃鼻！哼！这个是我们鉴宝协会的藏品，请你们鉴定内部的真假吧。这个宝物是唐代的唐三彩俑，不过是假的，内部太土太细腻了，暗淡无光，是用现代工艺打造的，而且内壁出现了裂纹。这个5天5之3鉴宝能力真强，这都能看出内部的情况，这个对手真是不容小觑啊！你说的没错，这的确是个假的。第二轮你们输了。先生，您现在就下结论，是否有些言之过早？万一你打眼了呢？小姑娘，韩立德都已经承认是假的了，你难道还要再鉴定一下吗？唐代唐三彩俑，胎土晶亮，无杂质，无气泡，釉光是古代记忆上色，内壁无裂痕，无锈斑，真品，年代唐代中期，价值500万。没想到我的左手还能改变物体的真假，一个假的唐代唐三彩俑，居然让我变成了真的。5天52，你们没想到吧？第二轮还是我们赢了。小姑娘，你都看半天了，那假的就是假的。我大哥对鉴定古董内部的真假特别厉害，你根本没有赢的胜算。秦姑娘，5天53已经看出这个是假的了，我们第二轮输了，只能寄希望于第3轮了。韩老，先别着急，秦姑娘还没有说话，我相信我们是有希望的。希望？接下来等待你们的将是绝望，这第二轮你们没有任何机会翻盘的。我倒觉得这个唐三彩俑是真的。小姑娘，你的眼力真是令人堪忧啊！你侥幸赢了一局，能把假的变成真的吗？真是可笑。真的，我鉴定过1300多件古董，所有古董我都能准确无误地看穿内部的结构。凡是我睁眼过的假的东西，不可能是真的。小姑娘，跟我比，你还嫩了点儿。你若不相信的话，可以用你的高科技眼镜看看，这是真还是假？这怎么可能？我刚才明明看到这个唐三彩俑是假的，却变成真的了。哥，这个女人说的是真的吗？怎么会这样？这第二轮我们输了。我虽然不知道你是怎么做到的，但是我能感觉到你的鉴宝能力在我们之上。先生，您过誉了，我只是运气好而已。接下来就让我们进行第3轮。真是没想到，云城竟然出了一个很厉害的女鉴宝师，
即使比赛第3轮我们也没有胜算，也是会输。这第3轮就不必比了，我们认输。经过前2轮的比试，我们输得心服口服。现在我们要兑现我们的承诺，给您下跪道歉。天哪！2个日国人竟然给秦姑娘跪下了，彻底被秦姑娘的鉴宝能力征服了。这一刻，我们终于扬眉吐气了。看谁还敢嘲讽我们云城的鉴宝师！有秦小姐为我们鉴宝师证明之前所受到的屈辱，都值了。秦姑娘，你真是太了不起了！今天啊，要不是你，我们真的就无法挽回丢失的颜面了。是啊，你是我见过鉴宝最有天赋的女鉴宝大师，要不了多久，你的名字将会在世界鉴宝圈引起轰动。我现在就把输掉的1亿元转给你。收款成功1亿元。行了，起来吧。我今天跟你们进行这个比试呢，并非只为争一时之胜败，而是想让你们知道一个道理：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我们云城能够胜过你们的鉴宝师，大有人在。也希望你们经此一战，能够明白何为谦虚。嗨！秦姑娘，你的鉴宝太厉害了！谢谢你帮我们云城所有的鉴宝师维护了颜面和尊严。今天要不是你，我们可就丢大人了。您这话说的太客气了。同为鉴宝师，我们本来就理应互相帮助，而且更何况日国人才来挑衅。作为一个中国人，我出一份力，那都是理所应当的。秦姑娘，你谦虚了。要不是有你在，这场中日鉴宝会啊，我们不可能赢。我答应你的300万，不管这场会不会赢，我们云城鉴宝会都会给你。不用了，胡会长，您太客气了。而且我刚刚已经赚过1个亿了，要不是您的话，我还赚不了这个钱呢。那不行，就算你今天赚了10个亿，那是你自己的本事。我们答应给你的300万，我绝对不能言而无信。你要是再不收，就是看不起我了。谢谢胡会长。哎，老邓，你给我打电话有什么事儿啊？韩哥，你快来我的记事堂，我最近新进了一批药材，却被人举报卖假货。现在监管局马上要来查封了，你快来帮帮我！你要是能帮我解决这个麻烦，我把我们记事堂30%的股份都送给你。老邓，你不要着急，我现在的鉴宝能力不行，我会带着一个很厉害的鉴宝大师帮你。好，那你们快来吧。秦姑娘，我的朋友遇到了一个棘手的事情，需要你的帮忙。事成之后会获得记事堂30%的股份，您看要不要去？有记事堂30%的股份，那不就相当于每个月我就算什么都不干，也会有钱到账。韩老的朋友大气啊，估计又是去鉴宝赚钱去。好，我跟你一起去。李所长，我邓志文安分守己，遵纪守法，怎么可能贩卖假药呢？邓老板，我们也是接到举报，你新进的这一批药材，我们都要带走检验，而且你的记事堂还要关门，等待我们检验结果。李所长，是谁举报的？我在这里经营记事堂30多年了，也没有卖过假药材啊。这不是我们的问题，把你新进的药材拿出来，我们要全部带走。我这批新进的药材价值3000万，要是全部带走就完了。这批药材都是有时效性的。李所长，能不能通融通融啊？哼，邓志文啊，邓志文，你记事堂售卖假药材，你还有脸求通融？什么？这不可能！我售卖的药材都是真的。陆安达，你休要诬陷我！邓志文，你新进的药材没问题，那个病人购买药材，包括李所长来，都是我一手安排的。是我看上了你药材，想要不花钱抢走。这次我看你怎么能保住这批药材。李所长，邓志文售卖假药材，一定要没收，全部销毁，省得他拿去害人。是的，陆安达，你说我售卖的药材是假的，我已经请了药材鉴宝师过来了，等他们过来鉴定。
要是假的，我就全部让监管所带走。邓志文，就算你找到了鉴宝师也不行，我带来的鉴宝师那可是京城第一鉴宝宗师，谁来了都不可能鉴定这批药材是真的。韩哥，你带来的药材鉴宝师呢？老邓，我带来的鉴宝师就是这位秦姑娘。韩老哥，你这开啥玩笑？她年纪轻轻的会什么鉴宝啊？我这里的事情真的很棘手的。邓志文啊，邓志文，我还以为你找了一个很厉害的鉴宝师呢，原来是个小丫头。就这小丫头连药材都区分不开，你真是越活越倒退了。陆安达，你……老邓，你先不要着急，我带来的鉴宝师实力没有任何问题的。刚才他可是代表我们云城战胜了狂妄自大的日国人，有他帮你鉴定，你这批新药材稳了。韩老哥，你说的是真的？他真的这么厉害？李所长，我请来的鉴宝师也来了，就让他开始鉴定吧。看他们两人眼神交流，原来是一伙的，估计是针对邓志文的这批新药材，有着不可告人的目的。不行，想要鉴定就让鲁宗师鉴定。他毕竟是京城第一鉴宝宗师。这个卢海那可是陆安达的人，他鉴定我不放心。那你想怎么样？这样吧，我这里有一株药材，谁要是鉴定出来真假，接下来鉴定这批新药材，谁的话就是权威。陆安达，你的药材肯定你跟卢海做好了勾结，你……邓先生，你就按他说的来吧，放心，我自有办法。好，既然秦姑娘你这么说，我相信你，就算是输了，我也认了。小丫头，我倒要看看你有什么能耐。你若是能鉴定出真假，我个人还可以额外给你30万。30万？这个陆老板有点小气啊。陆老板，你这30万有些少了，我觉得300万更能显示您的大气。小丫头，口气不小啊。没问题，你若是鉴定不出真假的，任你处置。好，那你和卢海两人开始鉴定吧。小丫头，像你这样不知名的小鉴宝师，也有脸和我一起鉴宝？我可是京城第一的。请吧，名头再响，不如眼力够准。伶牙俐齿，等会儿你输了，看我怎么狠狠地羞辱你。天然牛黄，层纹模糊杂乱，颜色暗沉无光泽，质地坚硬沉重不易碎，仿品，年代2018年，价值50元。哼，小丫头，我不管你怎么看，都看不出这是一块假牛黄，这可是我和陆老板找高人制作的假天然牛黄。小丫头，就凭你那半斤8两的鉴宝能力，还能鉴定出真假，简直是可笑。经过我的鉴定呢，这个东西是假的。这个小丫头是怎么看出假的？难道她是一个不显山不漏水的鉴宝大师？不可能，这肯定是胡乱猜测的，没有任何凭据。小丫头，胡说八道谁都会。你有什么凭证说我带来的这块天然牛黄是假的？很简单，只需要取一小块牛黄，投入静止的清水中，会吸水变湿，但不会变形和崩解。而很多用淀粉、胶质或其他植物粉末伪造的假牛黄，入水后会迅速膨胀、散开，甚至崩解，使水变浑浊。陆安达，看到了吧？秦姑娘一眼就鉴定出来了，你的鉴宝师看来也是一个废物啊！陆老板，我……你个混蛋，连个小丫头都比不过，给我滚一边去！没想到你还有点鉴宝能力。接下来你来鉴定邓志文新进的药材。陆安达，你已经输了，先把钱转给秦姑娘，再说其他的。哼，我给。收款成功300万元，那就感谢陆老板了。哼，邓志文这批新药材，你要是鉴定不出真假，这批药材照样会被李所长带走检测。邓老板，把你新进的药材拿出来吧，给这位秦姑娘检验。秦姑娘是韩哥带来的，肯定是向着我这边的。再者说了，我这药材是真的，真金不怕火炼。好，我现在就去拿。秦姑娘，你来检验吧。物品3000，断面呈灰绿或黄绿色，有放射状纹理，品质真品，年代2018年，价值5万元。东城下草，断面平坦淡黄白色，常见黑色或深色消化线，年代2018年，价值20万元。小丫头，看你半天时间都没有看出来，你这鉴宝能力也不行啊！李所长，把这些药材全部带走销毁。
孟老板，您这么着急，难道是和李所长是一伙的？目的就是想要把这些药材据为己有？这个小丫头是怎么知道的？难道看出来我和李所长是一伙的？不可能，肯定是他诈我的！胡说八道什么？我跟李所长怎么可能是一伙的？你不要随便诬陷我们！我这不是看你太着急了吗？所以刚才呢，我就赶快鉴定了一下这笔药材，发现这些药材全部都是真的。你的依据是什么？很简单，就拿这个3七来说吧。真正的3七呢，它的断面应该是呈灰绿或黄绿色，有放射状纹理，而且伪劣的断面无菊花心纹理，多半是呈棕黄色。真品质地坚硬难折断，伪劣的质地清脆容易折断。陆安达，秦姑娘已经鉴定完毕了，我的药材都是真的，你还有什么话可说？我无话可说。哼。既然邓老板的药材是真的，那我们也就不拿去检验了。以后还希望邓老板诚信经营。好的，李所长，我会好好经营的。今天真是要谢谢秦姑娘了，要不是你，我的这批药材就真的保不住了。咱们现在就签合同，以后你就是济瑞堂的股东了。好。喂，婉雪，你打电话有啥事啊？月月，你现在有时间吗？我的一个朋友得到了一个宝贝，很多鉴宝师都鉴定不出来，你能帮忙鉴定一下吗？当然，不管真假，都会给你800万鉴定费。好，你把地址发来吧，我现在就过去。那个，韩老、邓老板，我还有事，就先去了。有什么事都可以给我打电话。哦，好。环雪，你的那个朋友鉴宝水平怎么样？怎么听声音是个女的？婷婷，你放心吧，她虽然是女的，但是她的鉴宝能力真的很强，一会儿你就见识到了。婷婷，我听说你在找鉴宝师，我这才从京城找来了一个鉴宝大师，有他在，肯定能鉴定出你宝物的真假。孙强，谁让你来的？你带来的鉴宝师，我可不敢恭维。你们还是离开吧。婉雪已经给我找到鉴宝师了，他一会儿就到。婉雪也在啊。云城所有鉴宝师加起来，都比不上我刚从京城请过来的张大师。我只相信婉雪找来的鉴宝师，其他人我是不信的。月月，你来了。婷婷，这是秦月，就是我跟你说的秦大师，他的鉴宝能力绝对能鉴定出来你宝物的真假。婷婷，你宁愿相信一个小丫头，也不愿意相信我的鉴宝师，你这也太感情用事了。一看这小丫头就年纪尚小，还会鉴宝，这不让人笑掉大牙吗？孙先生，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莫不是觉得你带来的这个鉴宝师很厉害？那是自然，张大师在京城鉴宝界鉴宝技术可是排行第一的，凡是他长眼过的，就从未看走眼过。是吗？那我可等着见识一下。小丫头，听婉雪说你的鉴宝技术不错，敢不敢跟我的鉴宝师比试一下？就是婷婷拿来她的宝物，你们2个来鉴定一下，输的那个人支付对方2000万，敢不敢？孙少爷放心，我一定会赢的，让这个小姑娘知道我的鉴宝能力不是她能够相比的。看来你们很有自信啊。行，既然如此，那便依你们所言，这个赌约我接了。月月，这个孙强就是故意的，咱们不上他这个当。放心吧，我有把握的。张大师，不能让他赢，明白了吗？是，少爷。既然2位赌约已下，那我现在就把宝物拿出来，谁先鉴定出来真假，方可分出胜负。夏小姐，经过刚才的鉴定，你这镜子乃是明代的昭明镜，是真品，价值在500万。小丫头，我已经鉴定完了，轮到你了。不仅昭明镜，层纹模糊，釉色人工上色，内壁粗糙有气泡裂纹，但是内部藏有唐代状元崔元汉的电视试卷，价值1个亿。小丫头，你拿着比划半天了，也没看出来真假，你鉴宝技术不行啊，你还是认输算了。孙先生，别着急嘛，鉴宝比的是眼力和精准度，可不是求快。不过，既然你们这么急于知道这个结果，现在就可以为大家揭晓。
月月，你已经鉴定出来了，太好了！快点告诉孙强他们，狠狠打他们的脸。经过我刚才的鉴定，这个昭明镜是个假的。啊！就你这一般的鉴宝水平，是怎么好意思来的？这明明是真品，你却说它是假的，你真是来搞笑的啊！小丫头，赝品？你的鉴宝能力都是吹出来的吧？这么好的一个镜子，你却鉴定的是假的？哼！婷婷，这小姑娘鉴宝的能力不行啊，就是来闹着玩的。你和婉雪都被她骗了。秦姑娘，你说我这个昭明镜是假的，你可有什么依据？夏小姐，不用问，先听我说。这个镜子的层纹模糊，釉色人工上色，内壁粗糙，有气泡裂纹。不过这个镜子内部却藏着唐代状元崔元汉的殿试试卷，是真品，价值1个亿。不可能！你一个年轻的小丫头，怎么可能看出来里面有东西？肯定是你在狡辩，为的是掩饰你无能的表现。没错，你对鉴宝一窍不通，又怎能知道这内部有状元试卷？完全是在胡说八道。没事，诸位眼力有限，未能看见真章，这无可厚非。不过我既为鉴宝师，便当知虚怀若谷4字。至于我是否信口开河，一看便知。这还真是唐代状元崔元汉的殿试试卷啊！月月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，还真是状元试卷呀！真没想到，这么小的一块镜子里面，居然藏着价值连城的状元试卷。秦姑娘，你的眼力真是绝了！我还以为秦姑娘的鉴宝能力一般，根本没有对她寄予厚望，谁知道她今天却给了我一个大惊喜。是不可能的！孙强，现在看来，你带来的这个鉴宝师也不过如此，连内部都看不到，还敢自称是京城第一鉴宝师，简直就是可笑！你个混蛋，你不是给我打了包票的吗？任何鉴宝你不都可以搞定吗？这一个小小的镜子你都能鉴定错，害得老子在自己喜欢的女人面前丢这么大脸！少爷，我也没想到这小姑娘真的能鉴定出真假，是我大意了，我根本没有鉴定内部有没有乾坤，我以后再也不会犯这种低级的错误了。你一句大意了，不犯低级错误，就害得老子如此丢人，还害得老子打赌输了2000万，你说该怎么办？少爷，你想让我去怎么做啊？这2000万你来还。少爷，你就是把我卖了，我也不值2000万了。够了，孙强，你们两个的破事儿我可不想听。你们现在已经输了，直接给秦姑娘2000万吧。婷婷，我们是一家人啊，伯父都准备把你嫁给我了，怎么能胳膊肘往外拐呢？谁要嫁给你了？你可少给我自作多情！而且我很讨厌你。你们两个现在赶紧给我转钱，然后就滚出我家！婷婷，这次我认栽，我给秦姑娘转钱。秦姑娘，你今天的鉴宝能力还真是让我刮目相看。我没想到你的鉴宝能力居然这么厉害，我现在就给你转鉴定费800万。不对，是1亿0800万。这幅状元试卷是你发现的，我愿意花1个亿买下，不知你可否愿意啊？夏小姐，你这太客气了吧？我只是发现了内部藏有状元试卷而已，你不用给我那么多钱。秦姑娘，这个钱呢，是我想跟你交朋友的钱，你就收下吧。而且我还有一个事情想请你帮忙。既然夏小姐都开口了，那你尽管说。是这样的，我今天晚上要参加一个家族式的聚会，我想邀请你做我的鉴宝师。我爷爷他比较喜欢古董，看谁带来的鉴宝师能力比较强，家族的大权就交给谁。所以我想，夏小姐，既然是您提的要求，那我必定会全力以赴的。好，今天是我们夏家第3届鉴宝会，允许你们每人自带鉴宝师。谁要是在我带来的9件藏品中鉴定出真假，这夏家以后的大权，包括掌权人，就都给他了。
二弟啊，今天咱们家的鉴宝会简直就是为我儿金辉量身定做的。你看他身后的肇庆吗？就是我儿子带来的鉴宝师，那可是省城鉴宝协会的副会长，有他在，你们没有丝毫胜算，你们还是算了吧。大哥，我们退出。嗨，爸，今天的鉴宝我们一定要赢，这次的夏家掌权我是志在必得的，我们绝不能让步。再者说，大伯打压了我们那么多年，我一定让他好好看看，我夏婷婷也是能管好这个夏家的。我说大侄女儿，凭你一个女孩子，怎么和我儿子竞争？况且你身边也没有鉴宝师，这不是输定了吗？就是呀，婷婷妹妹，你一个女人就应该趁早嫁人，相夫教子，做什么夏家掌权人？你也没有那个能力。婷婷，你大伯和大哥他们说的对，我们连个鉴宝师都没有，毫无胜算。爸，我已经找到了鉴宝师，他一定能帮我夺得夏家的大权。婷婷妹妹，既然你这么自信，那就让你我两人找来的鉴宝师一同鉴定，那就看看谁的鉴宝师能鉴定出更多的藏品。没问题。新姑娘，你来了，我这紧绷的心里呀，终于可以放轻松了。夏小姐，你就放心吧，既然我答应了帮你，那我今天就一定会来。今天你们家族的这个鉴宝会，我一定会帮你。好。我说大侄女啊，你找一个小丫头来帮你鉴定，你是真找不到鉴宝师了吗？如果找不到，大伯帮你介绍一个。婷婷妹妹，她一个小姑娘会鉴宝吗？该不会是你找来搞笑活跃氛围的吧？婷婷孙女以往做事也没见过她这般鲁莽，这次鉴宝会对她来说也是至关重要，输了她就当不上夏家掌权人了。可这个小姑娘有什么鉴宝本事，能让婷婷孙女亲自邀请？我现在倒是对这个小姑娘有些期待了，毕竟云城乃至省城会鉴宝的小姑娘就她一个。婷婷，你要是能请来一个年纪大一些或者鉴宝能力强的大师也行，你请一个小姑娘来，我们没有丝毫胜算呢。爸，你有所不知，秦姑娘的鉴宝能力呀，我已经亲眼所见，无人能及。到时候呀，你肯定会更加惊艳的。哎，但愿吧。爷爷，既然我和婷婷妹妹的鉴宝师都已经到齐了，现在鉴宝可以开始了吧？鉴宝现在开始。婷婷妹妹，接下来咱们谁先呢？谁先来都无所谓，反正最后的赢家都会是我。大侄女儿，你说大话也不怕闪了舌头，你们会赢，你们没有任何机会。接下来叫你见一下我们赵大师的厉害。小丫头，我就让你见识见识我省城第一鉴宝大师的实力，好好学着。好，那就请赵大师开始鉴宝吧。这天津右玉壶是清朝乾隆时期的，壶身是用上好的黄石玉打造的，价值50万元。这是元代的，是用极品的铜色制作的，价值80万。这个青玉观音像是宋代的，工艺精湛，价值100万。景泰蓝瓶是明清时期的产物，色彩鲜艳，价值30万。小丫头，这9样藏品我已经全部鉴定完了，是真的。小丫头，听到了吧？我们的赵大师已经全部鉴定完毕了。你要不行，就趁早认输吧，不要耽误了彼此的时间。夏少爷，鉴宝比的不是速度，比的是眼光和精准度。既然赵大师已经鉴定完了，那么接下来该我了。狂妄！我倒是要看看你怎么赢我们不知天高地厚的小丫头片子。物品：天气用玉壶，内部结构胎体过厚和粗糙，釉色偏黄有气泡，现代人工刻划痕迹，品质赝品，年代宋代，价值300元。铜牛鼎赝品，价值100元。青玉雕观音像赝品，价值300元；青花鸭手杯赝品，价值500元；景泰蓝瓶赝品，价值500元。夏家的这个老爷子真有意思，竟然拿出的9件藏品都是假的。看来他是要看看，到底是谁的鉴宝师能看出全部都是假的。
小丫头，你搁这儿摸半天了，看出来真假了吗？要是没有看出来，就赶紧认输吧。婷婷啊，你找来的这个鉴宝师到底行不行啊？这都老半天了，还没鉴定出来，这对我们很不利呀。爸，你就耐心的等一等，秦姑娘肯定没有问题的。我们有没有规定时间？说不定啊，她已经鉴定好了呢。希望她能给我带来惊喜吧，不然大哥的儿子一旦当上夏家的掌门人，我们在夏家就举步维艰了。我已经鉴定好了。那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说出你的鉴定结果。小丫头，我就不信了，你能将这9件藏品全部鉴定出来真假？一会儿我就狠狠打你的脸。经过我刚才的鉴定呢，这9件藏品全部都是假的，都是赝品。小丫头，你会不会鉴宝啊？都是假的，你真敢说？我说大侄女，你从哪儿找的奇葩呀？哎呀，真的要说了，我还指望一个小丫头力挽狂澜呢。甜甜妹妹，就这样一个小丫头，你还把她当成宝啊？真是太可笑了。小丫头，我刚才就说了，你的鉴宝能力不行，让你认输，你还不听，现在你输定了。接下来就请夏老爷子来宣布鉴定的结果。爸，你就宣布这次鉴定结果吧。还有脸笑？还不知道你们已经输了吗？对你们这次的表现太失望了。啊，输了？这怎么可能？这9件那可是你的藏品，都不是真的吗？爷爷，我们怎么可能会输？赵大师的鉴定结果我们是很满意的。赵大师，吹出来的大师吧？我告诉你们，这9件藏品没有一个是真的，全是假的。秦姑娘说的是对的。什么？全部都假的？没想到秦姑娘的鉴宝能力更胜一筹啊，连省城第1鉴宝大师都被打败了，这确实让我激动万分啊！爸，怎么样？我找来的鉴宝师厉害吧？厉害，真厉害！大哥、锦辉，你们还是高兴的太早了。你们没想到吧？我女儿随便找个小姑娘都能打败你们的第1鉴宝大师，你们也不行啊！真是风水轮流转啊！小亮，你有什么可嘚瑟的？他不就侥幸赢了吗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大哥，你就嘴硬吧。这次夏家的掌权人是我女儿的了。锦辉彻底没戏了。秦姑娘，你是怎么看出来这9件藏品都是假的呢？我见过很多鉴宝大师，从来没有见过一个女子能有这么厉害的鉴宝能力，想必她必定有什么奇异之处，说不定这次真的能让老夫大开眼界了。我刚刚都是运气好而已。秦姑娘真是谦虚啊，你能给我从这9件藏品中挑出1、2件，讲讲它为什么是赝品吗？好，就拿这件天青釉玉壶来说，真品的话应该是胎体细腻，以淡青色为主，釉色无贼光，无气泡，没有人工刻划痕迹。还有这件青花压手杯，真品胎体厚重，釉层洁白细腻，有橘皮纹，是典型的明代青花瓷的特征。真品采用苏麻离青，发色浓艳，有铁锈斑迹，但是很显然这个赝品上面什么都没有。钱姑娘，你的鉴宝能力真是让老夫大开眼界。你分析的都对，你年纪轻轻，在鉴宝界就有如此高的成就，以后前途不可限量啊！夏老爷子，您过奖了。从明天开始，夏婷婷将是我夏家的掌权人，夏金辉将被淘汰。女儿，你真的做到了，爸爸为你感到骄傲和自豪啊！这一切啊，都多亏了秦姑娘，要不是有她帮我呀，我还获得不了夏家掌权人的身份呢。是。疯子，什么事儿啊？小天，你在哪儿？赶紧找一个赌石鉴宝大师来瀚海大酒店，缅国人前来挑衅我国的鉴宝大师和赌石大师。唉，结果都输了，我们的颜面和尊严就要扫地了。疯子，你先别着急，我这有一个很厉害的鉴宝师，我先问一下他愿不愿意去。好，你赶快过来，
无论他能不能打败缅国人，我都会给他2个亿的辛苦费。这可是关乎我们国家尊严的事，我必须得慎重。我明白了。夏老爷子，发生什么事了？秦姑娘，可能有一个忙需要你帮一下，就是有个缅国人前来挑衅我们的赌石界，结果他们还都输了。你要是能帮我们的颜面找回来，我朋友那儿给你2个亿的辛苦费，我个人也会再给你1个亿。不久前有2个日国人前来鉴宝，但都不敌我的神之左手。缅国人应该不比日本人强多少，而且云城的赌石界不能被缅国人挑衅。钱姑娘，可以吗？啊，当然可以。太好了，我们现在就去瀚海大酒店，我们云城赌石协会的尊严就要靠秦姑娘了。好，我会全力以赴的。曲风，你们云城的赌石也不行了，连我老婆你们都赌不过，真是废物。你不要太嚣张了！我的朋友一会儿会带来一个很厉害的赌石大师过来，你们肯定会输的。不管你们带来多少赌石大师，都将是我和我老婆的手下败将。你欺人太甚！那是你们技不如人，落后就要挨打，这么简单的道理，你们都不知道吗？真是可恶！不就是会点赌石的能力吗？和谁约来我们的地盘上放肆吧？就是，真当我们云城没有赌石大师了吗？等夏老带回来赌石大师，你们就输定了。先让你们嚣张着。情况怎么样了？我们都输了。这2个缅国人赌石不是一般的强，我们赌石协会以及云城的所有赌石大师都过不了他们1轮赌石。也是我们实力不够，技不如人。只是我们一旦颜面扫地，就会成为别人口中的笑柄了。疯子，不用担心，不管他们的赌石有多厉害，我今天带来的秦姑娘一定能将他们打败。小弟，这不是闹着玩啊！你把一个小姑娘请来，这要是输了，我们就没脸见人了。还是让她回去吧。疯子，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。你不能看秦姑娘是个女人，就觉得她赌石不行。你是没有见到秦姑娘鉴宝的能力，那才叫厉害。你们云城是没有赌石大师了吗？竟然派一个女人来跟我们赌石，真是有意思。没想到你们云城还有女子是赌石的，今天我倒要见识一下你的赌石水平怎么样。不好意思啊，我的赌石能力在我们云城肯定不是最厉害的，但是赢你们还是绰绰有余。小丫头，说大话别闪着舌头，今天我和我老婆必定打败你，你最好拿出你全部的实力，否则必输无疑。哦，是吗？怎么赌？赌石我们分为3轮，如果3轮你都赢了，那我们向你们云城赌石大师道歉，并且赔付给你2个亿。当然，如果你输了，你就要做我妙妙会的徒弟，而且还要支付我们2亿，如何？没问题。我先跟你赌石，今天我倒要看看你的赌石水平到底如何。这张桌子上有上好的石料，我们各自挑选一块，谁能出率价值最高，谁就赢。没问题。物品：废石，内部结构藏有恐龙化石，品质真品，年代现代，价值2000万。废石中也有好料子，竟然藏有恐龙化石，太好了，这下稳赢了。还会赌石呢，那都是一些废料，还想在废料中开出率，真的是天方夜谭呀！竟然在废料里面找石头，哼，我都怀疑你会不会赌石。我挑的这一块一定能出货，你的这一块什么也开不出。别着急嘛，我的石头还没开呢。小天，你找的赌石大师也不行啊，那都是一些废料，没有任何价值的。我看这次的赌石也是以输而告终，没有任何的悬念。疯子，先不要着急嘛。秦姑娘这样做自然有她的道理，我们先看看，一会儿就知道。小丫头，你想要在废石中开出率，真是想法独特。只是可惜，这第1轮你输定了。别着急嘛，石头还没开呢，等石头解开以后再说吧。师傅，麻烦你切割一下。好，请稍等。看到了吗？这就是我老婆挑选出的原石，竟然开出了一块帝王绿，价值200万。
哎，我就说嘛，我们没有丝毫胜算的。放心吧，我这石头还没开呢，着什么急啊？等我开了再说。师傅，直接从中间2寸开始切割。哇塞！竟然是一块价值2000万的恐龙化石！我就知道秦姑娘的赌石能力很强，能在废料堆找到2000万的恐龙化石，真是火眼金睛啊！这次的中缅赌石就要指望秦姑娘夺胜了。秦姑娘加油，狠狠地打击缅国人嚣张的戏眼！你是怎么在废石区找到恐龙化石的？你到底是谁？我就是一个赌石师而已。第1轮你输了，第2轮你来。我承认你的赌石能力比你们云城的那些什么狗屁大师强，你勉强可以作为我单威的对手。第2轮我来跟你赌石，规则如下：我们需要蒙眼去挑选石头，任何区域都可以，谁的价值高或者出率高，谁就赢。我最擅长的就是摸石，凡是我摸过的原石里面，都是出率最好、品质最好的。小丫头，这第2轮你输定了。单位，蒙眼摸石，那是你最擅长的，用来欺负我们，有意思吗？没事，就是因为是他的强项，才好输得心服口服嘛。请吧。秦姑娘，蒙眼摸石，你可以吗？雕虫小技，他恐怕不知道，这才是我真正的强项。秦姑娘，这第2轮就拜托你了。没问题。侥幸赢了一把，你以为你还能找到化石啊？真是螳臂当车，不自量力呀！物品废石，内部结构藏有夜明珠，品质真品，年代现代，价值5000万。这块摸着这么冰凉，肯定是个大宝贝。小丫头还在废石料中挑选啊，真是愚蠢！这第2轮你输定了。你对自己挑选的这一块原石很自信啊？我挑的这块原石肯定是一块祖母绿，麻烦师傅给切割一下。好，请稍等。这看到了没有？我蒙眼摸石就能找到了价值1000万的祖母绿。行了行了，你还是先看看我的石头再说吧。师傅，麻烦你了。哇！天哪！天哪！这竟然是一块价值5000万的夜明珠啊！没想到秦姑娘在鉴宝上能力更加惊艳了，在赌石上也是技高一筹啊！不，这不是真的。废石中能开出夜明珠，他怎么会接连2次都能在废料区开出价值高的东西啊？看来这个女人才是云城隐藏的大佬吧？你作弊！哼，这愚蠢的话你也能说出口？况且在场有这么多人看着，我如何作弊？莫不是你们缅国人都输不起啊？你别太嚣张，还有1轮呢。这一轮我们2个跟你一起比，你敢不敢？当然没问题，请吧。我们换个玩法，我老婆给你挑选原石，你给我们挑选原石，看谁能开出内部的出率价值高者赢。可以，来吧。这是我给你挑的石头，打开看看里面有什么吧。我们带来的缅国原石就是一块沙灰头，里面什么绿也没有。这一轮你输定了。哼，我的左手居然把这块毫无用处的废料变成了价值过千万的蓝宝石，这次我看你们2个怎么赢。小丫头，不管你怎么看，这块原石里面什么都没有，这回你输定了。哼。您现在是不是言之过早了？不妨等我开了以后，你再下定论。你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。经过我仔细的观察，这块石头里面是能出绿的。师傅，给切割一下。请吧。秦姑娘太厉害了！这第3轮赌石居然开出了一个价值1000万的蓝宝石啊！那块原石明明里面什么东西都没有，怎么会出来一块蓝宝石呢？怎么会这样？我不甘心呐！单位，这3轮赌石你都输了，你应该兑现你的承诺了。什么承诺？
我不知道。你说过，你输了就要向我们云城赌石大师道歉，并且要给秦姑娘转2个亿。你敢言而无信，出尔反尔吗？够了，我们已经输了，愿赌服输，这是赌石的规矩，是我们技不如人，怪不得别人。丹薇，赶紧把2亿转给秦姑娘，并且向在场的赌石大师道歉。好，我给。收款成功2亿元。对不起，刚才是我们唐突了，不该羞辱你，是我们错了。你们是了不起的赌石大师。这一刻，我们终于扬眉吐气了。看谁还敢质疑我们赌石界？我们秦姑娘不出手则已，一出手一鸣惊人啊！我们还是要谢谢秦姑娘，把我们的尊严和颜面找了回来，不然我们今天注定丢人现眼，抬不起头。谢谢秦姑娘。谢谢秦姑娘，是你的出现力挽狂澜，让我的颜面没有丢。过奖了，过奖了，这都是我身为赌石师的责任。秦姑娘，你的赌石能力彻底征服了我，我想要拜你为师，可以吗？不好意思啊，我现在还不想收徒。那真是太可惜了。既然秦姑娘不愿意带徒弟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。秦姑娘，你今日的赌石能力真是让老夫大开眼界啊！一开始我还不相信，我现在向你道歉，是你维护了我们云城的颜面，我答应你的，给你转2个亿，你一定要收下，不然老夫就生气了。谢谢您，太客气了。收款成功2亿元。等等，还有我的1个亿呢。秦姑娘，你为我们云城赌石大师维护了尊严，这点钱你一定要收下。太感谢了，那我就收下了。收款成功1亿元。风爷，耗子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一定救救我姐姐！我姐姐前2天买了个宝物，从那以后她就疯了。你是鉴宝大师，你能不能帮我鉴定一下那个宝物，是不是那个宝物导致我姐精神失常的？我是有些鉴宝能力，但是实力不太行。这样吧，我问一下秦姑娘。秦姑娘，刚才你也听到了，这鉴宝你愿不愿意去啊？看来她姐姐发疯，估计是跟这个宝物有关。10之8九，这个宝物有一定的致病因子在。你要是能鉴定出来那个宝物跟我姐病情有关系，我会给你5个亿的鉴定费。好，那我们去吧。吴先生，你怎么把你姐姐绑起来了？唉，没办法，她已经疯了，不把她绑起来，她会不断的砸东西，还会咬人。哎，那你姐姐之前购买的那个玉佩，你能不能给我看？哦，好的，秦小姐，你稍等，我现在就从她脖子上取下来。好。秦小姐，您看一下，我姐的疯病是不是和这个玉佩有关？我姐这病找了很多专家都治不好。我看看吧。原来吴先生的大姐是被煞气入体了，这种玉佩就是一个陪葬品，长期佩戴自然是要出问题的。我看看。秦姑娘，我姐这疯病是和这玉佩有关吗？是的。那秦小姐，你有什么办法解决吗？我试试看吧。啊！耗子，你这是要干什么？来，姐，看见你没事儿，真是太好了。你疯了这几天，可真是把我吓坏了。没想到我的左手还能去除煞气，改变物体的形态。看来我的左手又解锁了一项新的技能，赚钱会更容易的。这人是谁？哦，这是秦姑娘，是我请来的，是来鉴宝的。你的这个红色玉佩现在变成绿色玉佩，说明你的疯病已经好了。秦姑娘，谢谢你救了我。我这块玉佩是我朋友送我的生日礼物，没想到就戴上一次我就……没事的，那个玉佩现在已经从红色变成绿色的玉佩了，以后都不会出现这种情况，放心吧。秦姑娘，
我答应过你会给你5个亿的，我现在就转给你。好。收款成功，5亿元。哎，那个，你的身体已经好了，不过以后还是要多注意休息啊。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就先走了。自从有了这个神之左手以后，让我赚了不少钱。我应该去更远一点，先去省城，然后呢，再去京城。我精彩的人生才刚刚开始。